2022年世界对中国经济的误解该如何解读？2021年中国频频颁布政策，对各行业进行整改，加强监管。国际投资者对中国市场经济预判出现激烈的分歧。本文将通过中国政府监管意图何在，是否改变对中国的投资逻辑，以及海外华人如何通过投资享受中国未来经济发展的红利3点。来阐述这一问题。大家好，我是澳大利亚统计学家、澳洲金融协会会员、GoldMines 国际证券券商的中部投研主管 J.K。我们从第一点来看，中国政府加强监管的意图，来解析此前的各类政策变更。任何政策的本意呢，都是为了社会的更好发展，而中国的社会基石同海外发达国家的社会基石略有不同，前者更加取决于隐性的百姓常识，也叫做儒家文化，后者取决于显性的居民意识，叫做美国队长文化。因此呢，西方的政策是要各类人群的代表集中在一起打一架，最后谁赢了就用谁的政策。中国的政策呢，是讲究太极，阴阳平衡。当校外补课和主业的校内上课失去了平衡，就需要进行修正和干预。当直播带货跑的速度太快，政府就要往后拽一拽，拉一拉，让你慢一点。中国的政府就像中国的父母一样，在快速发展的过程中要注意走得稳，分不清楚的就要停一停。但西方不是的，西方是在破坏中创新，是市场经济之上的。因此中国的政策颁布不应该用好坏来评价，只是在特定时期的一种平衡重塑。第二点呢，是否对于改变中国的投资逻辑来看，我认为呢是需要改变的。过去的中国一穷二白，做什么生意只要做了就有市场，但未来不是这样的。基本需求满足之后，就是精神需求的附加值。过去中国商品呢是廉价的，未来的中国商品呢要做到引领时代。过去叫制造和抄袭，未来叫创造和升级。中国人都是聪明的，但贫穷了几百年，到了2000年以后呢，才有点富裕的感觉。对于穷了几百年、刚刚富了几年的中国，他的聪明呢就会转变成智慧。聪明是过去赚快钱，智慧是未来赚长久的钱。第三点呢，海外华人如何享受中国未来发展的红利？我们能够在海外碰触到的呢，最方便的就是股票，所以呢，我们关注两类股票，一类是海外公司在中国有业务，比如雀巢、星巴克、麦当劳、A2 奶粉；另外一类呢，是中国公司在香港或美国上市，比如港股或中概股。全球化呢，就是各个国家的本土化，我们选择这两类公司，就要选择在中国有市场、有产品、有运营团队的，同时呢，能够提供的服务和产品不触及中国政府的红线。这两类公司呢，我更加看好的就是能够走出国门的中概股或港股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对我们的关注，想要了解更多的金融资讯，请点赞订阅，谢谢大家。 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。